星期四我们将会看到最新服务业数据的发布，所以通过经济日历来了解更多吧。首先在上午七点钟将要发布的是二月英国全国房价指数，包括一月份在内，该指数已经连续增长七个月。二月欧元区服务业 PMI 将会在上午九点钟发布，初步估计该指数将会位于53点，这是12个月以来的最低水平。英国服务业 PMI 将会在上午9:30发布，一月份该指数小幅上涨，随着新订单的强劲的回升。一月份欧元区零售销售将在上午10点发布，12月份销售量反弹，在连续3个月的下跌后。接下来在下午1:30将要发布的是备受关注的美国每周申请失业救济人数更新。截止到2月20日，首次申请人数上升了10,000人次。截止到2月13日，持续申请救济人数下降了19,000人次。美国二月 ISM 非制造业指数将在下午3点发布。一月份该指数下跌2.3个点，下跌至2014年3月以来的最低水平。一月美国工厂订单将在同一时间发布。12月该指数不及预期，但预计本次将会出现增长。澳大利亚一月零售销售将会在凌晨12:30发布。可以看到12月该指数没有任何变化，食品和服装零售上升，而家居用品零售与餐饮业则有所下降。我是山梅雷迪斯，这就是3月3日星期四的经济日历，明天将为您带来更多关于周五的精彩内容，我们明天见。